经洒满阳光，洋溢着青春气息的球场，如今已成一块荒地，杂草丛生，群鸦哀鸣。曾经在穹顶之下，与众人大快朵颐，觥筹交错，是件何等惬意之事，如今却只能把这珍馐美味剩在干瘪的饭盒之中。曾经投契的朋友见面，彼此能毫无隔阂的拥抱、击掌、握手，如今在大家之间却横亘着一道社交距离。曾经工作的辛苦、微薄的收入，对于此自己总是牢骚满腹、抱怨不断，巴望着这份工何时能到尽头。而今当得知明天能够照常开工，才发现自己是最幸运的。曾经关于谈及生死，尽管年过而立，我仍旧认为这是个很遥远的话题。如今随着每日不断攀升的感染病例，心中充满了未知的恐惧。死亡是如此之远，但又非常之近。曾经热爱生活的我们，如今更加珍惜生命，戴口罩，勤洗手，少出门。疫情之下，没有人是一座孤岛，待到疫情驱散日，方是往昔复归时。